云集国际顶尖乐团及乐界巨星，第二十七届澳门国际音乐节十月瞩目登场。今年正值华格纳及威尔第诞辰200周年，音乐节重金礼聘拉脱维亚国家歌剧院，精彩呈现两位明星的旷世之作。华格纳歌剧《莱恩的黄金》是他最庞大歌剧《尼布龙指环》的前奏剧，创作灵感来自神话与传说，剧情起伏紧凑，音乐雄壮华丽，将为本届音乐节隆重开幕。华丽的制作还有威尔第的四幕歌剧《亚伊达》，由拉脱维亚国家歌剧院乐团及澳门乐团联手演奏，多位国际知名歌唱家倾力参演，全剧充满异国风情，配上华丽的布景、优美旋律、脍炙人口、光芒四射。两场在玫瑰堂举行的音乐演出，将传统圣乐的魅力推向极致。被誉为十九世纪最宏伟的宗教音乐，威尔第的安魂曲展示他剧力万钧的音乐震撼力，在拉脱维亚国家歌剧院的完美演绎下，向这位音乐巨人致以最崇高的敬意。享誉国际的低富兰妙韵团擅长演绎拜占庭文化圈的圣乐，在庄严的玫瑰堂，他们将以古斯拉夫语中唱最传统的东正教宗教作品，洗涤你我心灵。优美歌声不绝于耳，横跨五个世纪的奥地利国宝维也纳儿童合唱团再度来澳，以纯正无瑕的童声演出多首奥地利民歌和古典名曲。莫扎特至少才华洋溢，今届音乐节将带来他在十二岁创作的歌剧作品《巴斯蒂安和巴斯蒂安娜》。这部逗趣的爱情喜剧由萨尔兹堡莫扎特学院一众演员演出，精彩不容错过。继前年轰动澳门国际音乐节舞台的小提琴家帕尔曼后，今年音乐节邀请同样备受国际追崇的韩裔小提琴家郑京和，呈现贝多芬和弗瑞的小提琴奏鸣曲以及舒伯特的幻想曲。超过140年历史，拥有辉煌成就的德国德雷斯顿爱乐乐团，将献奏华格纳歌剧及柴可夫斯基的优美乐章，并与当代小提琴界最耀眼之星、来自德国的小提琴家朱莉亚费雪同场献技，两颗德国之光同台发光发亮。阔别澳门多年，另一声名远播的葡萄牙高炳根乐团，将在享负盛名的艺术总监麦克里希的带领之下，献奏多首葡萄牙作曲家的美妙乐章，以及德沃夏克的自身大陆交响曲，为乐迷带来新鲜的朝气。本地乐坛劲旅，澳门乐团与韩国室内乐团携手献演理查德·斯特劳斯的巅峰之作及最后诗篇。英雄生涯音乐会特邀著名女高音艾加米高尼同台演出。澳门中乐团将为观众带来一场视听享受的音乐盛会，银幕流星中国电影电视音乐，就响《红楼梦》《卧虎藏龙》《大宅门》等多首经典电视电影名曲，以音符勾起刻骨铭心的回忆。上海民众乐团在乐团指挥黄普健的执棒下，献奏多首气势恢宏的经典民众乐作品以及江南丝竹，以美乐编织江南风韵，感受中华。
除了规模宏大的乐团，多支音色细腻的海内外音乐队伍亦将于本届音乐节耀目登场，录制超过百只专辑，巡演欧美多个国家的立陶宛室内乐团将于玫瑰堂献上令人迷醉的音乐盛会。乐陶醉，一场纯美的视听享受。迷人的钢顶剧院将为迎接韩国室内乐团打开大门。在现任音乐总监金文的带领之下，乐团联决亚洲最具才华的小提琴家柯智凱贤手演出多首室内乐作品，深言意动，动人心弦。两把合共超过500年历史的提琴在同一舞台下会产生怎样的火花？鸣琴聚会有各持百年鸣琴的两位华人音乐家凌峰以及秦立毅，以十足的默契献奏多首室内乐作品，名人鸣琴相聚，优雅绝伦。合作无间的还有这对声名显赫的俄罗斯特林姆四重奏，他们擅长利用四把民间乐器，将古典音乐和各国名曲融入爵士、蓝调等不同的音乐元素，令人耳目一新。东欧游合，令你体验这四位音乐合适扩大和奔放的音乐风格。一晚同时享受葡萄牙花多与澳门南音说唱两种音乐，澳门国际音乐节为乐迷打开更广阔的中西文化交流之窗。花多与南音两种截然不同的音乐文化共冶一炉，与郑家大屋上演咏叹延龄，机会难逢。来自葡萄牙的还有在大炮台演出的《情迷里斯本》，由两队葡萄牙乐队演奏极具法多音乐特色的乐曲，传统巨型乐器框鼓更是难得一见。喜欢爵士乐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两场精彩的音乐盛会了。这队来自葡萄牙的爵士乐队风格独特多样，今次他们还会联同一手训练的澳门爵士大乐队在大炮台合作演出《夜来爵士风》。The mist that rolls in from the sea， 一次美丽的相遇。同样在世为古迹，来自挪威的著名爵士乐手西利亚·拿加将在钢顶剧院展现他过人的音乐魅力，呈牵爵士乐带来迷醉的一夜。令人沉醉的还有这把完美声线，台湾新一代实力派女歌手张元凭着一把吉他和独特的双音迷倒广大乐迷。张元将在大炮台分享她风格独特的音乐，并由澳门乐队 Lady 为音乐会拉开序幕。所以我要轻奏，专注在我所有。被誉为当今世上四大音乐剧之一的《西贡小姐》，剧情充满动荡与激情，东西方风格的结合以及首首名曲，使该剧在百老汇力演不衰。《西贡小姐》作为压轴演出，将为音乐节画上完美句号。第27届澳门国际音乐节8月4日起各场门票公开发售。